深夜狂风暴雨冰雹来袭，一个人窝在房车里看电影，这是什么神仙日子？他叫阿蒙，是一个野外作死爱好者，不是在浪，就是在浪的路上。山河不远万里，征途不问归期，答案都在路上，自由都在风里。看过黄昏追逐黎明，看过大海亲吻鲨鱼，哪里有飓风、暴雪、海洋风暴，哪里就有他的身影。闯荡江湖，何须身披铠甲，一个猛字就能勇闯天涯。没想到一不小心浪过了头，跑偏了。听说最近又有一场飓风偷袭，赶紧找个地方躲一下。狂风在呼啸，一颗心狂跳，冷得直跺脚，寂寞太难熬。突来的冰雹，仿佛人间猝不及防的凉雹，悄默默地点上几根白蜡烛。世界本就混沌，纵得一时欢愉，便要永世孤寂。默默地点燃小炉子，晚餐就来个自制汉堡。就那么点钱，我全塞嘴里。打开笔记本，一边看电影，一边吃东西。落寞的情绪在刺骨的风中散落满地，像乌云住进了身体，亮着灯也觉得压抑。